恭喜我阿公 ，Hello， 晚安，大家晚安，鸡波，鸡波，你在跟我讲话吗？阿 K，Hello， 我阿公午安，晚安 ，QK 男子你好。道明晚安，暗红晚安 ，AW 你好，油锅晚安，什么后面我朋友，嗨，我是宇轩，宇轩你好，吉川你好，迟到七分钟的简明，在我国没有迟到这种东西 ，No， 冰咖啡你好，九熊熊晚安。阿 K 开始倒数啦！倒数什么？2020吗？对，朵朵兔晚安，坤坤你好，请念出我名字后面四个字。来荆棘雷是什么？鸡波呜呜，干嘛？你干嘛？你干嘛？你干嘛？小飞鸟说人话，说人话。季风亮你好。恭喜进入倒数了，请大家留两张啊！我还要再加，什么意思？什么是进入倒数？什么倒数？2020年吗？没有啊，我只想说，我弄太久那个君主吃炸虾，我想说我把那个直播的主题换成2020，这样比较有感觉，不觉得吗？今天忙的都还好吗？还好。哲公你好，后面有朋友没有朋友是谁？谁没有朋友？谁没朋友？说人话。阿志你好，什么握手会？握手会开始倒数一百了，真的假的？真的吗？真的假的？哇，谢谢大家，真的吗？好可怕哦，认真，认真，真的假的？谢谢，啊。有点惊讶，诶，读书呢 ？RT 晚安，晚安，我还要加两张，很多要跟君主说。你有很多话要跟我说，真的吗？那我期待你要跟我讲什么。来荆棘雷是来清一格的台语啊，是哦。谢谢打杂的玫瑰，挥手边的人你是谁？昨晚上好，晚上好，只能签到一下，好哟。谢谢 Polo 呀，晚安。谢谢冰咖啡的玫瑰，红衣你好，塔瓦哥你好，什么？我没有什么，谢谢叔叔，说人话，泽公晚安，握手边的人 ，Hello 谁啊？嗨嗨阿 K，Hello 塔瓦哥，晚安。我就没有朋友啊，你谁啊？你谁没朋友？我国有这么孤僻的人吗？杰明大姐姐好 ，Hello 红衣你好，骷髅你好。斯卡邦桑，空班哇，阿奇安安，咪叔叔你好，恭喜倒数，谢谢坤坤坤坤坤，阿奇晚安，阿奇 love 你好，上次只有一张卷，就让子琪代替干冰去了。厌世小明的狗狗，哎，你们有去看厌世杰明吗？我刚刚登录的时候还没有出现数字，真的假的？你已经登录完了吗？认真。刚好在开播前跳倒数，真的，耶！究竟能不能满步呢？能不能满步呢？呢？我们没有朋友，所以求留，拜托明天填得到，可以啦，不要担心，道明不要担心。阿姨看一下我头贴好哟，干嘛？这是折工女装的意思吗？我不知道我是谁，握手券已填，谢谢 Polo。我刚登录的时候还没有数字哎，虽然我只填了三张。你谁啊？你朋友？等一下哦。啊，北极冠红吗？不对啊，什么北极冠红？冠红吧，是吗？是冠红吗？阿 K 晚安，填握手券填到一半就收到开播通知，思密。耶，我的签唱会一号，晚安。阿 K 吃宵夜了没？我妈现在才9:12，我觉得还没有到要吃宵夜的时候。对，等一下，晚一点。她也不知道我是谁。什么？什么？哦，
的假的？握手会我还没有什么？握手会你还没有什么？初学是念 Hatsuyuki 吗？是吗？握手会还没有甜君主桃？哎，什么意思？你是谁？谁是厌世小明啊？你认识我的？你认识我的那一只杰明吗？问彼岸就知道我是谁。问彼岸，女生，学长吗？我没被我叫到，我就是那个孤僻的。宇智波扬不是，宇智波扬不孤僻。君汉你好 ，Jack 你好，山手线上花圈圈。可恶，居然把一张券借给别人了，后悔。你却掉。干冰你好，干冰原本要来但赶不上，然后我跟子琪又记错时间太晚去排。没关系，我还没填完，怕不怕不怕。刚讲到你倒数八八了，八八八八八八八。俊你好，志宏你好 ，Tomo 你好，你要排我们后面就可以有朋友了。张琪琴晚安，志伟晚安，君君晚上好 ，Hello 北居红是谁啊？君君晚上好，签唱会的时候表现超可爱，谢谢张琪琴，谢谢你。那我先去什么？填好了，雨喵已经错过了。好，那你赶快去，快点，你赶快去，你赶快去。龙骑士晚安，期待满布，希望可以满，希望可以满，对，希望真的希望可以满。北极光红跟光红难道不是同一个人吗？哦，在我的印象里面，北极光红是那样，然后光红是这样，对，是不一样的。对，君主的出现数字了，我出现数字了，谢谢大家，我出现数字了，谢谢大家的支持。握手券填了，幸好第一批预购来了，马上填，太棒啦！谢谢冰咖啡。什么？我的心更冷了，东京瞬间降八度。不冷不冷，我可以怎么样？你要吃龙角散吗？还是你要吃巧克力 QQ 球？不是巧克力 QQ 球，哎，巧克力 QQ 球，这叫巧克力 QQ 球吗？哎，真的 QQ 巧克力球。我是彼岸的朋友。你是彼岸的朋友。嗯，我意思什么？在什么？什么？什么？我找不到，我找不到。听到一想到阿 K 主人就想到明太子。对啊，哎，什么什么什么？还有人说什么？阿 K 我真的看到你就很想笑，我就说为什么呢？他说因为你的嘴唇真的长得太像明太子，然后他就开始笑，他就开始。对着我笑，对，然后我就啊这样子啊，好尴尬啊，到底多像明太子啊？没有啊，到底多像明太子？我真的不觉得。晚安阿 K 软香好，晚安周六海景第一排，阿 K 看好看吗？开心，谢谢思妮。看来是下播要吃宵夜了，我考虑一下。嗯，今天有想吃宵夜的感觉吗？嗯。再一下，再想想看要不要吃。你去高雄就有朋友的错。姚你好，接下来说清一格，那就来个每日一 pose 吧。今天主题是来荆棘，来荆棘嘞！哇，好，我要想，我昨天女装去二九，为什么？昨天有什么特殊活动日吗？比宝芊芊你好，哎，为什么你们都是后面有朋友？你们是什么？你们是一个集团吗？叫做后面有朋友集团是吗？就像打 PUBG 有那个组织一样，你们是后面我朋友组织的人吗？我想待在这个冷的地方。有厌世杰明高清照，哪里有厌世杰明高清照？我要看哪里？我要看。博弈你好，女生不应该是学姐吗？对啊，不是学姐吗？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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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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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嗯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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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哦，五个 B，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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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
我给你温暖，君君晚安，你宝芊芊晚安，姚志成你好，谢谢叔叔，博翰你好，后面进来已经不是朋友了。嗯，我跟那个啥，空班啦。我在前的时候出现了九十九，笑死，还在玩这个梗，空班啦。创新魂你好，说大家可以签名了，好好珍藏。表框，冠红狗狗 ，JC 你好，这个头贴。杰明大姐姐，你觉得几岁女生才能被称为大姐姐呢？几岁吗？这是个好问题，到底是几岁呢？我也不知道。嗨嗨你好，大家你好，嗨阿 K 晚安，博翰晚安。谢谢博跟那个赏的枫叶。看来我要赶紧拆 CD 了，拆起来快，快拆起来快。Jimmy 你好，阿 K 这次我要多找几张，多找几张。周家豪你好，妈妈雀晚安。所以这样跟那样是怎样？这样跟那样就是这样跟那样啊。嗯，怎么可以连你自己都不知道呢？填好了，谢谢干冰。有志伟跟彼岸不怕不满布，这么厉害吗？你们是什么犹如火箭队般的狠角色吗？志伟、彼岸，我们是穿梭于明太子暗黑帝国的。好，我要跟什么女儿自爆签唱会了？女儿自爆。什么意思？嗯？谢谢宅的礼物，谢谢你。CKUMK 晚安，卡拉晚安，苹果你好，一阵尴尬。阿 K 晚安，妈妈却晚安。后面我朋友那天断掉了，我们是没有朋友的组织，只好这样取暖哈。可是你们看起来明明组织就很多人，你们确定你们没有朋友吗？我头天默默看着大家那双眼睛炯炯有神。哎呦，宇智波扬，我觉得你的头贴很好看。去看厌世小明的头贴啊，厌世小明，厌世小明在哪里？厌世小明。嗯，电视小明都不留言，找得到。嗯，好可爱哦！他看起来很凶哎，电视杰明看起来好凶哦。很考验我的手速。嗯，经纪人那么快幸好我接触到。嗯。哇，这个宝山，老板你都在吗？我后面还有人吗？最后关门的时候，有。哎，所以你是，所以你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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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明太子们握手券登记起来。刚好罗特你好。俊俊你好，你怎么不跟阿 K 说你有拿到他的签名？洗米洗米，我才刚下班回家，辛苦了。云吞面，十一月生写臭了很多组阿 K， 为什么这么会臭？为什么这么会臭？一次看两台实在没有办法，精神会分裂。那你要选一个吗？你要选一个吗？谢谢阿凯的枫叶，明太子们冷静，我还没，你还没，你有麻雀仪？阿 K 我填完了，没事。签名会被邀请去找阿 K 签名后，今天就跑来了，今天就跑来了。宇轩，我对你的名字有印象。刚填完，呜、哦。草莓酱你好，怎么是志伟跟彼岸？当然是一家跟彼岸呐、啊，哈。没有握手券的人，什么请继续填机波的。嗯。不对吧，应该是彼岸和一家他们才是 CP， 那志伟的 CP 是龙骑士吗？是吗？志伟的 CP 是龙骑士吗？还是我会错意了？上次保密我要自己自爆了。哦，来自明太子暗黑帝国的，好，
不觉得很酷吗？这名字，明太子暗黑帝国那个动作好中二，有吗？就是这样，明太子暗黑帝国。啊，我明太快乐爱子晚安，古早爱晚安，雅尼亚你好 ，Mark 你好，那就你们三个都是大干爹。夜雨唱神你好，我真的讲那么多个鼻吗？五个啊，不是五个吗？晚安阿 key hello 古早晚安，刚下班回家辛苦啦。风音流你好，那个手挥的很快速吧？哈哈你好，这张照片是社长拍的，要感谢社长，谢谢社长。什么冠宏很懂这个100分？阿 key 是这么说的，他还边念边折手，折手指的是这样吗？比按这样吗？旁边的面面跟栗子也被你传染了，变中二三人组。没有，我没有这样子的，中二病毒是不会传染的，这个只是不小心，对，太大太强大，所以不小心散发出去。对，我不是故意的，对我不是故意的。来金吉雷不是要嘟嘴吗？为什么是嘟嘴？因为手机太阳哦太烂，意外拍了好多崩图，好想要换成头贴。不 ，no， 怎么可以拍崩照呢？怎么可以拍崩照？这样对吗？应该说后面的边有人在挥手的。欣婷你好，上周加班加到快死掉，觉得签上会有被补满血，太好了，加班辛苦了。孙雷你好，我填了四张，你填了四张，谢谢你。总共凑了七组啊，7组 BC， 真的假的这么多？签唱会被栗子欺压了，一张阿 K 卷变成栗子卷，都是道明推的，推的坑，哎，居然。莫里斯你好，卡木伊晚安，有人给我歌词本，也许高雄场我会去。真的，你回来了吗？宇智波洋，你不是现在还在日本吗？报告陛下，帝国新兵报道。Hello， 孙雷晚安，不要乱组 CP。哎，不是吗？难道我记错了吗？唯一支持志伟跟龙骑士。哦，母汤，没有 CP 坐旁边吃明太子，你有啊？有吧，你们台南明太子不是一群吗？收好吗？志伟爱龙骑士很中二啊，什么只要一家彼岸，我觉得都不错啊，为什么这里不会那么重？这不是这个问题啊，明太子帝国相亲相爱的，对啊，君主看了也很开心啊，对吧。握手会需要比出暗黑帝国手势表示忠诚吗？效忠吗？你们可以比一下啊。只有一家彼岸答错，就不说原因，刚好现在猜 CD， 猜起来。那天给君主陛下签名真的太开心了，出来发现自己还在傻笑。我先逃好了，为什么？因为有老师集，还不是你最喜欢的剧情哈？是吗？我是最后一个，我喜欢更糟糕的，不是对你比不完，中二气场强大。七儿你好，先不要这个，我怕君主承受不住。西米，现在24分，来看延迟多少？现在是27分，3分钟，延迟3分钟。小易你好，看了这次的签唱会，呜呼，谢谢庆的香槟，让我更期待2月9号的高雄场。崩图多到滑手机图片都会被吓到程度，是怎样？为什么那么多张？说清楚，讲明白。而且我怕被编。周家豪你好，五月底回来过年，然后请假。哦，那就要来一下。你还在念书吗？你觉得呢？其实歌词本我可以给你，礼拜六日是不小心排到隔壁班的。阿
阿 K 在旁边，我都不敢跟面面说话。有吗？我看你好像蛮开心的、啊。我听彼岸说的，什么？你买了多少？普惠不是默默专属的吗？赵瑶 ，Hello， 明太子帝国，好男人帝国，嗯，好像默默等等就默默的浮出来了。默默，颜文字你好。趁他还没有来的时候，赶快叫油。什么？好吧，签唱会没有马上去，觉得君主很有趣。台中、高雄继续，没有马上去，觉得我很有趣。没有马上去，所以觉得我很有趣。什么？什么意思？我刚才突然觉得明太子黑暗帝国的手势很像什么 Inomi 的一个动作，哪一个动作啊？我送两张出去，哦，两组出去，剩下的十一月生日就剩我头贴这些了，还是很多，好不好？很多哎、欸。安迪签名太秀气了，其实可以再签大一点。唉，我也觉得，真的。我也觉得我应该签他大一点，可是我又不想要把大家的那个身体或是脸挡住，就啊，对，我应该要再签大一点。对啊，我也觉得，嗯，来不及了。谢东你好，那我这样有五张，比如上一张是飞鸟美妆，下一张是阿 K 崩照。为什么飞鸟是美照，我就是崩照？可是我很想你。演唱会跟阿 K 互动，赞赞，还好有带王健跟扇子，赞赞。而且你的黄色很亮。台中场换单眼试试看，会不会还一堆崩图？不，高清崩图，不要。谢谢阿 K love 的心心相印。阿 K 会施压吗？我不会啊，我人最好了，我怎么会施压呢？你问明太子们，我是不是人很好？学生妹杰明，没有，我在面面一个字都没有说，我很害怕。干嘛？我不会把你这样子。你只好南下。小啾你好，我经常以为阿 K 19岁。谢谢你，你是谁？参见君主，小啾晚安。我现在才发现你的头贴，你的头贴怎么了？你的头贴怎么了？我在吃炸虾的部分。回放还可以看到冠红边签面面的用手遮脸，你说这样子中二的感觉吗？这样中二的感觉吗？谢谢上官圣剑的玫瑰，还有小飞鸟的 love， 优质吃货。特别去收集的，认真。拍写，我怕你被旁边的吻膜袭击了。没事的，没事的，君主撑得住。对，签大一点加一。好，等我，台中、高雄，我签超大，等我。很像副歌的一个动作，加快四倍速。什么专业词汇，而且忘记请你写日期了。对。没关系，还有两场。佛心阿 K， 2月1号好想要去当给自己生日礼物，不过离考试好像太近了，好犹豫。我觉得冠宏读书，读书。台中、高雄可以签大一点，好的，交给我。谢谢阿 K 有帮彼岸后面的谁？彼岸后面的人挥手，边缘人签名，是你吗？我五张都给他。什么都给君主可以吗？当然可以啊，为什么不行呢？阿 K 签名应该要画季波啊，季波要怎么画？不会画季波啊，季波是个可以画出来的东西吗？可解任务吗？阿 K 只有三个字母，感觉签的速度真的比其他成员快，对，真的超快的，神速。而且因为我其实练过签名，所以我的签名真的签得很快，对。
真的很快，没关系。但是虽然快，但是我还是有保留一些时间想要跟你们讲话，对，所以对你们应该看得出来吧，嗯，你们应该看得出来吧。但是我还是，嗯，还是希望有多一点时间可以跟你们讲话，嗯。参见君主，阿K看到我说宇智波洋怎么一脸闻到抚慰的样子，我没有啊，没有啊，我没有啊，没有没有没有。吃鸭也是掉饭的方式是吗？吃鸭怎么吃鸭？我话还没有说完，阿 K 就签完了，还去什么外野接了一颗飞球回来，这么厉害，这么厉害，阿 K 人最好啦，推这么久从来没有被施压过。我是幻影战士，用这个名字去戏弄人，懒得换回。哦，幻影战士晚安。谢谢罗伯特的掌声鼓励。突然想到，其实你左手边店家是在卖 A B S O 吧？对对对对对对，很厉害耶。很厉害，那那一家店的味道很香。直播设计大赛，阿热克你好。什么？两天前才在念书，都是抱佛脚，平常就要念书。抱佛脚，那我要抱面包狗狗的脚，抱狗脚。所以现在跟地下室写签名一样吗？其实还是不太一样哎。如果你们仔细看的话，如果签本名不就一堆笔画？不要啦，刘杰明要签多久啊？刘杰明要用刻字的，你知道吗？这样，刘杰明太久了啦。我忘了后面那只鸡叫什么了，我是说那一只，那一只叫 Yaki 酱好吗？鸭子的鸭 ，K 是 Aki 的 K，Yaki 酱，嗯 ，Yaki 可以请左手签名吗？你确定你想要看到长得很丑的签名的话，你就可以要求我用左手。抱歉，下次我会好好说话。感觉那天都被我们混淆了，每个都说是朋友，你们就都是朋友啊，你们明明朋友那么多还说你们边缘。你看我现在在这里就知道我需要抱佛脚。那你要抱阿 K 的哦？没有啦，没有签名可以什么画一只什么明太子，画一只明太子，明太子好哦，我思考一下这件事情。感谢君主签这么快，还故意拖时间聊天。不会不会，那家店都是一家的味道。一家的味道是这样子的味道吗？不要给成员太负担的话，希望之后可以多一些名额。嗯，我也觉得，嗯，希望可以，嗯，永远你好。抱佛脚感觉就会烤烂。朋友也想要找阿 K， 但太晚换不到啊！真的吗？真的，嗯，好可惜哦，真的很希望名额可以开多一点点，嗯，不会比我久，我比花更多，有吗？鸭子人在韩国，对啊，好好哦，我上次什么以为什么，以为是鸡已经写过反省的心得了，对，没错。其实昨天也不知道什么特别的活动，只是我自己很想要穿女装而已。啊，国表是什么？要签全名？哦不，国字也超多的。我们有特别收集好人一起去排队的，这么用心。台中、高雄会好好说话的。好，那我也来写一下洗什么？洗掉罪过好哦，快写，都是亲笔所以 OK 哦。这是画炸虾，画炸虾也是可以啦。好，我想一下，让我想一下。我本来还想要说，要是还有剩阿 K 的学长，就要去把它全部下架。你们这么令我感动。如果请君主签超大版面可以吗？当然可以啊，丹麦折工，丹麦折工，丹麦女孩的折工吗？之前用阿 K 右手戴护具，好像有用左手签名。
啊，你说手受伤的时候吗？后来你们第二梯次刚上来的时候，就是在 AB Soba 那家店外面拍你们。哦，所以厌世小明是厌世小明是，什么？画厌世杰明不行啦，厌世杰明很难画，没办法把他的神韵画出来，他太凶了。他都这样子看你，这样子看太难了。对，我很支持的，放心，请证明我出道了，爱子学姐。我算过刘杰明的笔画是39，真的很多，39真的很多啊！你看光刘跟杰就超多画的。希望能去228，去不了至少29还要去的成。为什么我的留言有时候不会更新？一定是因为你忘记开车了。金佑你好，晚上好，原来是那个意思。蛮希望可以签那页的那张大合照。那我画爱子学姐可以这样跟阿潘说吗？阿 K， 我用我的头贴跟您拜早年。什么头贴 ？OK， 阿 K， 我跟你说，干妹决定要画学化妆，真的假的？期待，谢金佑的雪花，是那部电影没错。对不起，我刚被盗了。我跟子琪要来教他，可以。开车吗？突然激动，开车。我也有刘，还有林。哎，对耶，林超多画的啊。其实我不知道那是什么。我的笔画是34，我输了君主还是最强的。39真的蛮多画的耶。我平常写考卷，对，就是一般人已经开始写第一题，我还在写名字，没错。阿 K， 我跟你说，我要来学化妆了。为什么？我阿公为什么要学化妆？为什么？冠宏吃饭也一直开车，哈，这样子好吗？冠宏同学，可以去看，我觉得蛮好看的。下次要拿一本给彼岸签名。为什么？你笔画47，画超多。你说厌世小明的部分吗？伟哲你好，听到了吗？阿 K 期待哦。我吗？我47，阿 K 晚安，伟哲晚安。签名签很快，老鸭才29画。你说老鸭吗？吃饭开车明明是爱子好吗？25输了，我的名字才29画，算这干嘛？彼岸，我算32啊。单名的胜利哦，单名的话，确实会比较少，真好，真的。温圈圈这样29，我是最后一个，我先来去看一下杰星。阿 K 晚点见，还有快去吧，红斑蛙 ，Hello 你好。可是伯乐也是单名笔画还是超多，伯乐名字好像还好，对耶，伯乐，刚那个突然近视。我突然近视了，我要戴眼镜，不然我看不到你们。太复杂了。刚靠近荧幕，好可爱。我不能暴露老鸭本名，这里应该有些人不知道他本名吧？我觉得，对，没关系。不要好了。阿 K 有居住宇轩，太好了，之后也会一起去找你，好哟。太好了，谢谢你们。主播晚上好，阿贵仔晚上好。我连老鸭都是到底是谁我都不知道。对，
对，我也是有想过这件事情。那就求你戴居家那副眼镜了。温生豪，谁啦？你的姓氏就比我跟阿 K 少很多了。什么？阿 K 的老婆啊？对啊，我的老婆 ，my wife，yes。什么？你有问我后面的朋友叫什么名字？是宇轩。嗯，我记得，我记得。温开水，笑死！不要这么快公布哦。帮你推广一下，笑死！干嘛啦？我知道啊，我记得啊。什么？绝大多数明太子都看过吗？不要讲这个伤感情，这个伤感情。嗯，黄鱼你好，我可是一开始 CP 就不在的人，对，伤感情。爱死晚安，彩虹花晚安。我开始就是为了老牙才来看阿 K 的。经过甄选时期都知道老牙吧？对啊，感觉很好吃，很好吃是怎样？感觉很好吃是怎样？会拉肚子。主播晚上好，彩虹花晚上好。不行，应该蛮多的。难怪诗雨妈在台上秀恩爱时都在旁边默默。哦，那我 大概了解是哪个时候对了的，所以我才一定要支持你。什么？算了一下，发现朋友名字有43画，帮他写个铲字，43画也太多了吧？天哪！嗨，姐妹姐姐 ，Hello， 爱死弟弟，晚安。好奇阿 K 觉得我的女装怎么样？你的女装吗？原来你喜欢黑长直是吗？你喜欢黑长直哦。喜到过吗？你好，谢谢彩虹花的雅典未成。哎，不过泽公你比我想象的还安静哎。本人，嗯。握手会还要玩后面朋友的梗吗？你们要玩吗？你们要玩吗？握手会倒数恭喜哟，谢谢 Ice 弟弟，拍手。我应该先说我是男生，不然被别人看到宇轩都以为是女生。宇轩，可是名字很可爱，我觉得。对了，今天后面有绑没有啊？有啦，侧边啦，有编辫子。这里的部分有编辫子。嗯。沉默的折弓，对，沉默的折弓，嗯，对啊，黑长直最棒了，哎，居然，什么？原来是男生绝交，突然海报拍手，毕竟哲哥也算是偶像了，哦，这样子哦，嗯，啊，你觉得我签唱会的时候很安静吗？你吗？我是觉得还蛮安静的，嗯，对，然后好像有点害羞的感觉，对。嗯，对，阿 K 我来玩了，晚安 ，Hello， 阿翔晚安，晚安，谢谢你的玫瑰跟掌声鼓励，小爱晚安，沉默的多数，不要乱造谣，刚刚这里的部分发音好赞，哪里？这里的部分是哪边？刚才我出卖干冰，结果他现在超不敢面对，阿 K 等他回来多鼓励他，可以呀，干冰很可爱。阿 K 晚安，拜拜，游过晚安。星期六很安静的我，什么？点到旁边的广告，旁边有什么广告？可能那天比较紧张哦，真的吗？不要紧张啊，干嘛紧张？对吧？我又不会打你，对啊，我不会打你，干嘛紧张？不要紧张啊，嗯。嗯，刚上面有别台的连接，不小心出去了哦，回来就好。偶像你，
可是阿给会吃掉我，因为我是明太子。不，明太子要配饭吃啊。对啊，嗯，要配饭吃。嗯，我不会直接吃啦。嗯，确定是不小心吗？下次空裂可以被炸吗？你们不来的话，我就炸起来。因为生血，我看到旗袍，我的荷包跟我说拜拜了。虽然只有买了一份，我觉得我的旗袍很不错。对，嗯，我觉得你们都应该要入手一下。对，嗯，真的，相信我。对，嗯，真的。那个在拍那个生血的时候，那个诗雅还有小迪还有小晴吧，他们都说什么？我一走上来，不是走上来，我一走过来就有一种夜上海的感觉。我就啊，夜上海是这样子吗？好，对，夜上海，我是觉得还好啦。我是觉得比较像那个黑道老大的老婆的感觉，对的感觉。什么？君主要不要加入激波七级？七旗及诸间代表团体什么团队发表征募影片，西米，你这个男生别跟我说话，看到阿 K 就会很紧张。为什么要紧张啊？彼岸同学都跟我见这么多次了还紧张，为什么？看到太有气质的君主脑袋一片空白。不，你们讲话，你们不讲话的话，我们中间就会有尴尬的空气，明太子就会跑出来，对，就会溢出来，对，不行这样。好了，上礼拜有人买我的拍立得，这样我应该算半个偶像。恭喜哲哥偶像出道！我都很沉稳，我们是明太子也是饭啊。哦哦，还要指定起来。阿吉这是穿什么颜色的旗袍？我穿墨绿色的，幻想了出来上海滩贵妇。不知道谁要跟什么，我跟他一起排求花絮。我是最后一个，惭愧我还没有去过夜上海。对，夜上海，而且我那一组吧，对，我们那一组是第一个拍旗袍的。对，那时候我就想说怎么办，我还没有看过其他人穿旗袍，我不知道哪一套穿起来比较好看，我就想说怎么办。可是因为我身高比较高，所以我想说我应该还是穿长的吧，可是我就想说怎么办，没有人给我看穿起来长什么样子。对，然后后来我就在想说怎么办，浅绿色跟墨绿色还有红色的长旗袍，我很犹豫要穿哪一套。对，但是后来我还是选了墨绿色，因为大家都说什么觉得我比较适合墨绿色的颜色，可是我觉得墨绿色的花色比较成熟，我不想穿太成熟的。对，可是他们就说觉得我很适合，后来就说啊，好吧好吧，墨绿，那我就穿墨绿。对，结果穿上去意外的哦，好像还蛮适合的，嗯，可以。极道之妻，对对对，然后打架很厉害那种，会咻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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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一种，嗯。什么激波七旗声？嗯？啊，没有了。哦，等一下，等我一下哦，我看一下，嗯。我看一下，我不知道哪个比较好，那不然买买看这个好了，这个优格的，优格的，刚才是餐饮料，对啊，优格，六到十斤，哦好，那优格，好，我回来了，绿色那套有没？彼岸被喂食过，已经不敢直视君主的了吧？不是啊，他被我喂食的时候完全没有看我啊，他都看地板，他没有看我。什么？可以看到鸡腿？哦，不，可以看到腿腿了，被拖走。不用谢，以后请多来找君主。美腿啊，可以穿什么都好看。七七说他穿上后发现笑起来会变成姨母笑，所以只好走高跟风。完了，那我好像有笑哎，含蓄的微笑，这种感觉。原本想指定四包的，什么？腿腿约好。
口水擦一下。墨绿那套感觉蛮适合你的。鸡波有七旗吗？姐姐大人我也要点。No No， 抱歉，是七七穿的那一套吗？对，墨绿色的，墨绿色的。吉珠13岁加入鸡波，14岁成为什么顺利成为一旗？天啊，我14岁在干嘛？我14岁哦。那我在干嘛？我14岁在干嘛？我想一下哦，14岁是我刚喜欢上 AKB 的时候哎。我入坑到现在一直都来找阿 K， 宵夜定起来，我是最后一个在招募了。U R 姐姐，尤伯成你好，就像什么腿下会藏一把短枪那样，对，哦，那很帅哎，超帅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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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赖户内都有二期了。说真的，我本身不是腿控，但看到君主的腿腿就莫名的爱上了，是怎样？是怎样啊？什么意思？我都看不到留言，呜呜，眼睛夜障中，为什么这样子？小飞鸟，这是生血，想说买8包，指定4包阿 K 虚，我觉得可以，真的可以。感谢君主在新型病毒的时候一起点头，点头吗？什么时候？什么时候？你说签唱会的时候吗？其实20岁就有自己的品牌了，我23都还没。你这次想要收几套阿 K？ 10岁刚被彩姐抓进鸡波坑，我发现今晚有点卡，真的假的？很卡吗？看到吗？我觉得拼10套看看，10套是今晚有点卡，真的假的？可是我这边是满格哎，怎么会这样子？所以我跟阿 K 还有宇智波洋是同年入48坑的，对啊，真的可怕，也帮我买一套，主要是留言延迟，但现在没有了吧？我追上去了，留言有一点卡，卡留言各种留言延迟，这么神奇，阿 K 说好才可以，好，好。有顺，但留言比较慢哦，我蛮顺的。那个时候君主什么还先迟疑了一下，点头吗？影音正常，但留言明显卡蛮久才出来。2011入坑的人好多，抹茶也是。2011年就差不多是那个吧，好，我就帮他凑了，不是阿 K 延迟，是留言显示延迟哦。好哦，那我等留言。原来我们三个不止同年，还同时犯 48， 这个缘分是我们上辈子求来的吗？是吗？谢谢阿 K 的好。2011是飞翔入手哦，我也是2011入坑的。原来那年很关键，延迟的阿 K， 那个时候左右，哦，好像有哦，我想起来了，好像有哦。喵喵啊，你好。跟雅恩一起坐在签上，上什么？作者新型病毒很可爱。什么？阿キちゃん可愛いね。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ファイズさん，我有找一些粉丝，有阿キ要让给我，当然我会什么给他们的推。笑死，甘冰现在在不在？有啊，我看影片有人一直什么，一直跟阿キ摇摆。喵喵旺是代替甘冰去的那位。哦，谢谢你。我现在才听什么？帕斯帕雷的哦，你现在才听到什么？我放很久啦，所以才可以凑这么多，一定是命中注定的相遇。我之前是跟韩团，但没有很有心，犯上阿 K 直接抛弃韩团，专心追你，居然吗？所以你之前是犯哪一团啊？哪一团韩团？新一你好，古吉拉晚安，哪团啊？
Lucky Hello， 心意你好，晚安。雨过天晴你好。嗯，话说我下周要去韩国，这周先去日本看韩团，下周再去韩国看韩团，这么好，这行程很棒哎。New East 有听过吗？当然有听过啊，他们不是蛮红的吗？我是那个 Eason 哟，真的很惊讶，你还记得我？哟，心怡，我当然记得啊。阿 K 刚刚本来想说2011是 48 全盛时期嘛。其实我觉得全说全盛吗？应该说那段时期的好几首歌都很神曲吧。嗯，我觉得曲子的部分，嗯，那是我超久以前的 ID， 你很好认哎、欸。嗯，虽然我没有看过你很多次，可是我对你超级有印象的。绕一圈，然后我要去韩国滑雪，然后就滑出去。等一下，你们这两个留言也接得太顺了吧？滑出去。有那种无教练行程超棒，适合我。阿 K 看我头贴摇到不见了，我看，傻眼，也太晃了。但跟 BTS 就差很远了。BTS 吗？嗯，我觉得他们给人的感觉不太一样吧。嗯。什么？我在青井泽滑雪，滑出去是怎样？米优你好，可是我好像没有用 Eason 的名字看过你，感觉我觉得好像有耶，很久很久很久以前，很久很久，甄选时期吗之类的，是吗？好像。阿 K 我来了，米优晚安，师姐你好，见到阿 K 的时候感觉就是新一了。就是新一，真的吗？还是你有什么 ID 叫医生吗 ？IG 之类的吗？为什么阿凯现在来追踪我？这样对吗？新一就是工藤新一吗？没错。2011的时候，真的每一张单曲都是神曲，后面去的三专也超神。对啊，真的，嗯。留言出不来，只好滑出去。下礼拜期末考，现在还在否？哦，加油，考试加油！哦，有啦，应该是对吧？我就有印象。什么？那是浪嘚锅？浪嘚锅是什么意思？浪嘚锅？这边从地下追到地上的粉丝应该也不少吧？不多哦，真的不多哦。对啊，不多，很少，嗯，很少。应该说几乎没有，真的几乎没有。嗯，总之谢谢阿 K， 不会哦，谢谢你来找我签名，耶！啾啾啾啾啾啾啾！突然发现，为什么变成魔界王子的音乐了呢？为什么变成魔界王子了？好，放回班多里，对。是说君主知道一件事吗？什么事？说来听听。刚刚重进显示追踪是白的，我就按了。哈，这样对吗？我就是2011年那年去信义威秀看总选猜拳红白直播哦。趁签唱会什么刷存在感的哦。MV 今年十五，这是哪里？圣托里尼是哪里啊？好酷哦！谢谢彼岸。今年十周年了 ，NMB 真的假的？哦，好快哦，时间过好快哦，怎么觉得没有十年呢？好可怕哦！竟然十年了，哦，天哪！阿 K 觉得我平常在直播比现场还活跃吗？活跃，嗯，应该说也不会，就是说感觉给人的感觉不太一样吧。像我也是啊，
不是很多人都说觉得我现场的时候比较不太擅长跟别人讲话吗？就那种感觉啊，但是跟你们的话我就比较不会这样子，可是跟不是你们的话我就会比较不知道怎么讲话。就是像之前那个草地的约会的时候，其实我打击也蛮大的，因为真的很可怕，真的讲实话就是很可怕。我没退抓，所以说浪得锅。AKB 今年也15了，虽然不知道君主有印象了没。我开始玩太古达人也是10年了，不知不觉我就坑了10年。还有隔年2012年1月的时候，4天也都去新一位秀看直播，哇哦，好酷哦！阿 K 用舞蹈讲，现场什么都气质的，直播都中二的。我知道什么队长们在剧场贴彩带，不过后来电影院就没有再播了。草地相亲还没入坑，听说很深，问号。什么草地相亲？没错，阿 K 跳舞直接帅爆全场，大家应该都有同感。艾莉尔你好，就是晚安，膝盖好点了吗？膝盖好一点，但是我还是有在吃药。我2012年 RH 是在家里看直播。玉人晚安。草地那一次很好奇是什么情况，只有路过而已。草地那一次吗？就是听到还蛮多，就是跟我比较，就可能比较不熟我的人觉得很尴尬，就是说觉得好像跟我没有什么话题，然后好像。气氛很尴尬之类的，就是有些人这样说这样子。对，但其实怎么讲，就是因为我本来就不是一个很擅长跟陌生人讲话的人，所以那一次真的打击很大。对，自己当下活动结束就已经觉得打击很大，然后看到一些回馈感激打击更大。对，就是希望自己可以再更擅长讲话一点。对，希望自己可以不要这么怕生，不要这么怕生。你会不会是风湿？我不知道哎，不太知道风湿是怎么样的状况。君主晚安，玉人晚安，钟哥你好，零零二你好。不过 NMB 这样10年走来，好怀念那些毕业大大们。就是我刚入 TTP 的时候。要跟朋友解释是什么团的时候，居然有人不知道 AKB 啊！先说不要哭，不然我等等要打文章。我没有要哭啊！我也觉得阿 K 在现场讲话比在直播的时候文静一些。对啊，这个时候就要秀出你顶花瓶的绝技啊，炒热气氛。居然有人不知道 AKB48， 我以为很多人都知道。但是当年你跟陌生人说呵，你手上都是什么？玉刀什么意思？谁啊？玉刀哦，王健吗？留言给我出来。什么？那年 RH 最后是我生日，刚好还是除夕。不是啊，你知道吗？你知道当你在学校，然后就是跟着全班同学一起参观环境的时候，看到竟然有人拿着王健的时候，你知道那个冲击有多大吗？真的很冲击啊。对，王健，阿 K 二单握手会，虽然第一次见面就给我很好的感觉。真的吗？谢谢快乐明太爱子，谢谢爱子，有同感，谢谢爱子，谢谢旺阿公。可能是因为你们是明太子吧，所以可能会对我可能会多一点
包容跟体谅，对啊，嗯，可能一般人会觉得要当公众人物就必须本来就应该要很健谈啊之类的吧，嗯。爱子学姐说她快要深陷其中，深陷其中的部分是怎样？深陷其中的部分是，阿凯你好，为什么彼岸还在？彼岸一直都在吧，只是他偶尔不讲话而已啊。嗯，不是，是真的，君主很 nice。你那天太快签完了，自嗨那段也蛮有趣的。你说我一直在讲说谁还没给我签名吗？因为真的很尴尬啊，怎么大家都还在签，就只有我一个人列是空的，嗯，好尴尬哦，真的很尴尬，嗯。看不到留言，感觉边缘，没关系，有留言都会念啊，真的，相信我，相信我，留言都会念。拜丹在隔壁排阿布时被阿 K 犯傻，直击这单握手直接听阿 K， 谢谢思密，谢谢你。我只记得你在那边嘟嘟嘟，对啊，我一直嘟嘟嘟嘟嘟嘟嘟，有人来吗？有人在吗？还没有给阿 K 签名的，赶快来找我哟之类的。谢谢汪阿公的枫叶。什么？后来我一看。你的签名真的可以签很快，对啊，真的可以签很快吗？就这样结束了。不过你会觉得打击，就表示其实你很重视粉丝的感受呢，还是会吧？嗯，就算不是明太子，就算不是明太子，我也是会就是会注意一下，或对啊，还是会多少都会看一下吧，嗯。毕竟不能只待在国内啊，我还是必须要就是去其他国侦查的，对，我对对，所以还是会看一下嘛，对啊，而且不是有些人都会打雷po什么的吗？有标记的话我可能多少都会看一下，对，嗯，但是只有君主会几乎每个留言都念，会让明太子感到受重视哦。谢谢小飞鸟，谢谢你。我先开口就好了，阿凯再回应就好。谢谢阿凯，阿明安安，阿华安安，你签太快了，没卷了，太多卷被卡了，家里也有断一下。下次签全名好了，我叫李侯杰明，阿凯，明太子，沙沙帝国君主这样子。看一下我头贴，我看一下，嗯。看不到你头贴，哎呦，为什么我要吃大虾呢？嘟嘟嘟，朋友在旁边直接傻眼傻眼。这时候在旁边画一只大虾什么的也不错。好的，你看彼岸讲一下就不见了，根本在玩弄我的感情。哦，彼岸是这样子的人吗？要出差吗？对啊，谢谢阿华的 love。所以嘟嘟嘟才是鸡波鱼，难怪我说的你都听不懂，笑死我看得懂，原来是君主什么微服出巡的部分，对，没错。阿 K， 我2月9号要搭好早好早的火车下高雄，哦，你会来妈咪哟、哦？真的不知道当时在看木曜的时候，为什么会对君主那么吸引我？为什么君主会那么吸引我？对啊，为什么啊？为什么啊？我明明就没有什么讲到话的部分，头衔全签，真的要这样签也好，可这样感觉要签超久超久。但是虽然我只给你签一张，却觉得记忆很深刻，聊了吃牛冻的话。对啊，哎、欸，你怎么可以吃吉野家、啊？这样对吗？真的不对。我上次给偶像签拍立得，还请。他署名刘杰明的中二堕天使，我觉得我好坏。等一下，你叫谁签名签刘杰明的中二堕天使？谁啊？浪坏掉了。所以那天在我前面讲鸡波鱼，原来就是小飞鸟老师吗？是吧？是吧？鸡波鱼的部分我完全懂 ，OK 的，哀香。我们那天好像都跟你说后面是谁，然后你就问说是真的朋友吗？对啊，是真的朋友吗？我都没看过啊。
我不是说有会穿可爱的 JK 喜欢阿 K 吗？等你被学生天团的阿 K 那拳打晕了，你说这个吗？这个吗？因为吉野家离我家比较近，可是吉野家也是不错啦，我小时候也蛮爱吃吉野家的。嗯，所以彼岸就是在我后面拍照的吗？我左边是社长，应该是吧。彼岸就是一直这样啊，对，一直这样，这样，一直这样。然后有时候会看镜头，有时候会拿下，有时候看镜头，有时候拿下来，这样子。我下次换什么大头贴那一张给你看，好啊。我要去投诉了，怎么了，宇智波洋 ？Jack 你好。好，期待2月9号看到各大明太子，而且没意外我会跟宇智波洋同行，真的。聚集起来，一，怎么了？哭起来为什么一？对，您的鸡波鱼讲的真好。阿 K 才挖 K 打我。Skia 比较好吃 ，Skia 吗？什么？对对对，就是这个阿 K。这个阿 K 铁拳在日本没钱就是餐餐吉野家，嗯，其实吉野家也蛮好吃的啦。彼岸那天没有戴口罩，差评，差评是怎样啊？为什么要差评啊？阿 K 吃过松屋一号店了吗？松屋一号店是哪一家啊？是哪一家啊？投诉浪坏掉。要不要来台科大看我考试？那一定是鸡波方言，所以连君子都听不懂。不是，我在 cos 监视器。哈，你在 cos 监视器，所以你在监视我吗？没想到别人有这种兴趣。好好主意。所以喊小米名的到底是谁？到底是谁啊？谁？没意外，到时请多多指教。他一定是学姐。你的一举一动被君主监视着，测试一下看不到留言，那你看到吗？估计的，好吃又便宜的吉野家，我签唱那什么签唱会那天下午什么，就是吃 ski 啊，哦真的哦，可恶小月没有给我麦，不然我阿 K 我播就喊下去。等一下，你就算没有麦，讲话也很大声啊，你完全不需要麦吧？南京西路那的，南京西路哦，松屋西门好像有一间。南京西路是三馆吗？是那个星光三月的那栋吗？嗯，那栋是星光三月吗？对，星光三月吗？只有一个人吗？还有你没有我？我要在阿 K 签名的时候告状。星光三月哦，那就是一号店。那我是去吃那一家没错啊。嗯，我是吃那一家的。我听到小明明就跟着喊了，因为我什么维持差不多姿势20几分钟。我好奇阿 K 觉得我二当握手会跟签唱会哪天比较活泼？我觉得你握手会比较活泼吧。嗯。喊小妹名的出来出来哦，小月真的好漂亮，以后活动都是她主持的吗？这个我就不知道了哦，大家可以祈祷集气一下，以后是不是拍在彼岸附近比较容易被认知，是这样子吗？有吗？是这样子吗？好了，不要让她羡慕那个拉长的声音。我们9月的 mini 空结束就是去吃那一家耶。啊，真的吗？什么怕？杰森你好，我觉得喊小米名的一定是一家，只有他是这样子喊的。希望一家也可以来高雄唱，专业，所以真的是一家哦，是吗？我没有喊小明，这次认识了两个女方要一起去签唱，真的，太棒了吧！谢谢阿胜的枫叶，张琪清欢迎回来。我跟牛排冠红 Kuro 芊芊9月21 mini 空完也是去吃南京西路那家松屋啊，真的假的？这么有缘？
有可能有时候是小敏敏主持的、哦、小敏敏主持吗？原来小敏敏有这个隐藏的身份吗？好啦，先下要来睡了，下次直播见，好哟，晚安。你们成员怎么有人脸上粘一颗什么镇鹿丸呢、啊？他常吃坏肚子吗？谁在脸上粘一颗镇鹿丸啊？谁？我在考虑那天要穿什么君主应援 T 还是鸡波 T？ 不是一家不是没有去吗？可是一家真的没去吗？还是他其实有在？他其实坐在冠宏的肩膀上，好可怕哦！晚安，白布。晚安。君主签唱会头上戴的是蝴蝶跟茉莉花吗？头上戴的不是哎、欸，头上戴的是我的制服的三单制服的法式，对，但是它不是茉莉花，还是你要做一个给我吗？冠宏、彼岸都有喊，不过我彼岸是谁？彼岸是谁？冠宏、彼岸跟我都有喊，不过我觉得声音是冠宏，米优励志认识超多可爱的女番，已经认识四个老快了，这么多。明太子跟君主果然默契十足，我是最后一个，你记得太清楚了吧？喊小敏敏的明明就是冠宏，偷了一张阿 K 照片当头贴。喜米，哦，可以哦，可以哦，阿凯可以哦。我刚去别的地方浪了一下，我自首好哟。你以为我会原谅你吗？好，原谅你。待会开始填阿 K， 谢谢桃花哥。你明明也有。我也觉得那个声音是冠宏，穿应援 T 好像比较好。什么？爬包？学姐不是你鼓吹的吗？学姐。怎么觉得这张跟我刚上传的有一点眼熟？什么？我明明就说一起喊彼岸。冠宏喊小明明真的是喊很大声，原来冠宏你这么肺活量这么大，原来你就是为了要喊我的名字才肺活量练这么大的吗？好哦，就是偷你的。你想在头上插茉莉花吗？感觉不错啊。对啊，感觉很香耶。对啊，感觉很香耶，如果这边有茉莉花的话。我做一个完美仿真的霸王花给你。霸王花会吃人吗？签唱会吗？有一个是认识很久，那四个是犯 TP 后交的。哦，那很不错哎。靠哥把君主填，靠哥把君主填满了。他会说那是情侣一，我跟彼岸直接变情侣。对，霸王花是很臭的花，我怎么还在舍不得离开君主？霸王花不是那个吗？对，对，就是那个。是说签唱会什么睡过头，还没有出门签名就换完了。谢谢彼岸送我歌词本，彼岸同学这么好吗？真的，笑死！怕，不要怕，不要怕，我保护你，不要怕。我签完会后去看厌世杰明。看完后去吃那天第一餐也是吉野家，太优秀了。那我还是穿吉波 T 好了，穿起来。我这么多年练习乐器练肺活量，就是为了帮阿 K 应援哦，好感动哦，谢谢北极冠宏，两条泪。茉莉花本尊还蛮漂亮的，茉莉花吗？你说茉莉花吗？不过茉莉花就是本人的味道真的是蛮香的，不是本人啦，本花的味道真的蛮香的，只是好像不常遇到茉莉花的样子，不常看到，2月9号让你见识我这游泳老师的肺活量，小敏敏哦，好啊，期待。
素素晚安，原来是这样，真用心。那我就不穿情侣衣了。好，你为什么不穿？为什么不行啦？冠宏要跟彼岸组 CP， 那我跟宇智波阳好了。哦，你们找到了吗？不行啦，可是这样子一家不行。彼岸同学人好好哦，恋爱了。彼岸是好人，明看怎么都很棒。彼岸说他想不到要说什么，就送给哲公了。讲人话哦，彼岸，讲人话哦。迷你控打起来。十七哦，2017年的哦，感觉很酷。我没有买 A B 啊，我 C 还要带书去看呢。君主本画也是很香的。什么辛苦了？他惊艳了，有点像玫瑰，看起来非常高雅，我有点意外。你说那个吗？那叫什么？你说茉莉花吗？茉莉花跟玫瑰长得像吗？好了，真的要睡了，晚安。好友，晚安，晚安，赶快去睡觉，快去。一家被我们放生了，不行啦，不能不能。阿奇施压现场，不，我不施压的、啊。彼岸君主找你打球，你当球。打起来，刚刚那个样子帅，谢谢。多亏玄长，要不然那附近蛮多家宠物店，根本不知道是哪一家。你这么想一家，就说啊，对吧？嗯，瑞婷，这个瑞婷是我的瑞婷吗？是，瑞婷晚安，瑞婷晚安。对不起，我先跪了，好哟。所以我是认真在想要穿应援 T 还是机波 T， 当然是机波 T 啊。可是就是因为彼岸词穷，阿 K 才见得到折光啊。嗯，好吧。其实是一家王，嘉义王。我也以为茉莉花的花很小朵。嗯，安迪想好我走会要穿什么了吗？期待一下吧，期待一下吧。艾云你好，原来是一家牛排配智伟龙骑士配。想一家说原来要变成阿奇的瑞婷了，瑞婷一直都是我的啊。是你的瑞婷晚安，瑞婷晚安，瑞婷晚安，么么么，瑞婷，瑞婷，认真吗？这样不是穿您的应援 T 啊？哈，机波 T 不哦，我以为机波 T 是我的 T 耶，原来不是，不行不行，那你要穿，你要不是要穿，你要穿我的 T 哦。贵圈真乱，是我的阿 K 的瑞婷。瑞婷不是伯乐的吗？我的瑞，等等有人来敲门，我的，我的。不过其实那一家是动物医院吧？嗯，注重，自重，一起穿七周年 T， 不不 ，no no， 驳回 ，no， 除了君主 T 之外，都不能，不能穿，不能穿，不能穿。才发现刚刚的歌是月刊少女的歌，好想看第二季。欸，我第二季也没有看，嗯，我也想看第二季。个人的衣服都叫应援 T， 嗯，要和伯乐决斗了吗？不用决斗，不用决斗。可是我没有阿 K T 啊，你没有？你怎么可以没有？你怎么可以没有呢？我应该没有让你找很久吧？你的提案被否决了，等等，除了君主 T， 那就是不能穿，对，不能穿，不能穿啊，嗯，不能穿哦。不管，我就是要穿。谢谢瑞婷的 kiss 啾啾。啊！谢谢快乐明太子的 kiss 啾啾。什么？大不了我还放在背包，那我穿女装好了。阿 K T 要等到四月堂。好极端的君主哦，都叫君主了，是会夺民主，拜托，君主专制，但是偶尔会听人民的声音，不用担心。什么？感谢学长，阿 K T 真的好看，羡慕，真的好看吗？
请教学姐，学姐好。穿一元 T 还会被阿 K 称赞衣服很好看哦。对，没错，对，对，最好看了，最好看了。志伟晚安，谢谢你的贵族玫瑰，中二至上，偶尔。笑死，我会记得不要穿成语喵 T 跟圣诞 T 的。你说的，我截图了。主晚上好，志伟晚上好。什么？学姐好。偶尔会把说出心声的人名丢油锅，对。好啦，我能去就穿您的应援 T， 这样汪阿公也好认。好的，截图了，截图。是说你老婆有穿过鸡波应援 T 了吗？她哦，应该有吧。对，但是我没有亲眼见证过，就是对。为什么会让你的明太子别真去找你？别真什么意思？什么别真去找我？什么意思？喜欢这首，我也喜欢这首哎。梁哲伟你好，老要我当睡衣穿 A， 不是啊，他不用对对，嗯，他穿那个那件我反而会觉得有点害羞吧，对啊，会害羞吧，对啊，不要啦，不要不要。我握手会除了阿 K 一元 T 还要带羽喵梦纯的，哦，所以是哪个老婆穿过？当然是。你们都知道那个啊，想听 Lemon， 别上别针。喂，喂，喂！可恶，我国文没有学好，不好意思。听到 BGM 想到儿团统筹，我可以什么别删音的别针去见您吗？删可以啊，当然可以喽。嗯，冠宏去哪？我们知道那个是哪个，对，那个是哪个，当然是老鸭。雨晴是亲友，雨喵是女友，雨喵是我的男朋友啦，对啊，感觉好多个。嗨，青苹果晚安，我去跟杰星拜拜，好哟，快去吧，好，哈哈，咕咕咕咕。嗨 ，Hello， 尤伯承你好。Miuka 是王子，对 ，Miuka 是王子，嗯，不是，我八晚回来了，哈，你回来了。阿 K 后宫佳丽三千，对我还有后宫佳丽，我还有后宫佳丽，哎，好多哦。同性没差啦，哎，有差啦，当然有差，怎么可能没差呢？我是女朋友的部分，嗯。这么滴滴是可以的吗？你管我？好啦，可以嘛？可以啦，可以啦。你怎么可以花心？我没有花心啊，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嗯，到时候看到什么别了一枚是艾比的，就是我的，不是见过了吗？我记得啦，我记得啦，不要担心。哎哎哎，干嘛？干嘛啦？干嘛？切尔东你好，咪咪 cat 你好，君主是 T 残念什么意思啊？谢谢啊，可以让我知道可以花心，我没有说可以花心啊，我没有说可以花心，只是每个都是不一样的身份，对，不重复啊。谢谢自我的真情告白，谁叫阿 K 这么可爱美丽又钟爱问号。咪手手欢迎回来，小一晚安，把对阿潘的爱大声说出来。东东你好，你想要跟我说什么？原来雨喵是男朋友的部分，雨喵是男朋友啊，对啊。好问题问号，什么？嗯，不会念。在这里应该是不被允许的，你可以念念看啊，会发生什么事情我就不知道了。对，
被壁咚的男友，偶尔也是要这样子的啊。对啊，对啊，对啊，偶尔也是要这样子的吧。雨喵到底跟多少人？也没有多少人好不好？也才几个而已啊。你们托里嘎真复杂。金爱玲的，金爱玲的部分。什么？阿潘，你的快乐爱来了？不会啦，我在这里，也直接当竭力神推了。拜托不要怕，干嘛、啊？什么意思？什么意思？阿弟跟你说，今天是第99次直播，99次。99次，哎、哦，好多哦！你男友真矮，什么啊？哪有？还好吧，还好吧。明太子君主初次见面，你好，我是翔，要怎么念？翔像吗？继续的续哦，翔旭吗？翔旭，你好，你的名字好酷哦。博婷你好，没事，他们怪怪的。彼岸要不要解释一下？星期四就100了，哦，星期四就100了 ，100， 耶！小只男友雨喵，所以大后天就是100次哦。很多人都会念错，对啊，我第一次看到哎，这个名字，这个字，嗯，很酷哎。谁说雨喵爱的？他是小巨人。萱萱你好，对，也不是没见过这种组合，什么意思？没见过这种组合，解释什么？阿米你好，怎么那么快就10:30啊？那么快，这样对吗？不对吧？很快耶，我已经。只剩半小时了，好快！解释快乐爱是什么？阿 K 不知道，快乐爱不就是快乐爱吗？快乐爱不就是 Happy Love 吗？现在很多情侣都是男朋友比较爱。嗯，知道啊，35分了，一家还没来。一家呢？是不是？比亚，你是不是把一家囚禁起来了？还我！还我！还我！我刚睡醒就10:30了，哎，刚睡醒，你是睡午觉吗？太酷了吧！一家不在了，不在，我们的博士真辛苦，我下次要到处去别的台找爱子。为什么要到处去别的台找爱子？他要在其他台就不叫爱子了吧？爱情的禁锢者，什么握手会是什么时候？握手会是2月28号，嗯。一家去烤肉了吧？为什么可以吃烤肉？我也想吃烤肉啊！囚禁原来玩得这么重度，其实刚刚的留言都是他帮我输入的，好可怕哦，好可怕哦，怕什么东西？我要找名字，谁？名字？你的名字？你的名字？你的名字呢？你的名字是谁？我今天有在栗子台看到一家快闪。什么？什么？什么？我听到了什么？为饭圈争乱，名字，明太子只能在君主台出现，但是你进来嗨了一下，就跑去上班了。一家烤肉万家香哦，请问您是我的名字吗？名字，对，我是你的名字，你的名字 ，Kimi no 名字，名字 ，Akiko 吗 ？Meiko， 下次可以在小题台出现吗？别的台只有快乐爱而已哦，真的吗？所以我比较特别就对了，嗯 ，OK， 了解。可是我觉得明太快乐爱子，快乐明太爱子，我觉得这名字蛮可爱的、啊、我觉得你可以考虑就是以后叫这个名字，对，嗯，真的 Akiko 我看过特别的啊，没
什么？没？我要想要看这个哪个啊？没？没什么没？那个解释不完。可以叫什么喵？什么喵？好奇问君组个假设性问题，好哦，请问，请问，这个名字跟性别还特别搭，你说快乐明太子吗？有一个地方是小咩咩的部分，所以你要叫快明太快乐爱子咩这样子吗？博弈你好，鸡腿你好，李宝妹妹，李宝妹妹，本兔子现在一边打 OnStar 一边看，还可以一边跟朋友聊天，超忙的。你也太忙了吧！浩你好，大大八七你好。如果今天代表 TP 参加红白世界选拔的是您，您会紧张吗？嗯。觉得紧张应该多少都会有吧，毕竟感觉还蛮重要的这个角色，对。但是上舞台的话，我应该是不太会紧张啦，嗯，只是可能上台前应该会有点紧张吧，如果是我的话。蔡亚马逊你好，暗红欢迎回来，孙少凯你好，什么是鸡爆妹妹？鸡爆妹妹是谁？BGM 是 Hello Happy World 的 Dragon Knight， 没错。你有玩班多利吗？等一下会多一个什么一边睡觉。小雨你好，之前游戏 ID 跟别人一起取叉叉叉小绵羊。嗯。小飞你好，嗨嗨你好。然后浪有一次不知道要改什么，就用香菜小绵羊。哦，果然是看错了，然后就被一阵叫小咩咩。期待下一次就是您，品涵真的很勇敢。香菜，杰明爱俊影片好好看，但看起来很好吃，是不是？哦，真的很好吃，真的。最喜欢吃东西了，我有玩，我很厨邦邦，真的假的？你推谁？你推谁？我是 Rosalia， 李莎内的推，没错。鸡爆妹妹不是鸡爆，嗯？哦，男爆妹妹哦，不是鸡爆，嗯，听成妹妹。是世界的默默来了，哪里默默哪里？哦，真的耶，默默晚安，默默，我玩明日方舟，走开。花 happen， 我推 popping 趴哦，他们也很不错，我也喜欢，他们有好几首歌也很好听。朝圣默默，阿童你好，阿奇安，哈啾，默默晚安，默默晚安。我们都默默等待默默来。君主知道有罗泽利亚的主题吗？什么东西有罗泽利亚的主题？默默朝圣，默默，艾文你好，默默。
里晚安 LINE 有，真的假的？嗯，我朋友也很爱罗杰里啊，罗杰里啊超棒的。阿奇安，洛里晚安。不知道为什么，总之要先谢谢各位。怎么了？刚可能被米了。煎饼口红颜色好好看，真的吗？谢谢你。儿子，我远藤推就很少看。你讲到了我的，吼，对，因为我最一开始会知道罗杰里亚，其实是因为 Yudi 喜的关系，因为我很喜欢他，对，对，但是他也不知不觉隐退了好久了，嗯，对，嗯，好难过，嗯，没有，只是他没有看到。Echo 你好，惨了，他真的近视，什么？我真的近视什么意思？一年半了，对啊。而且我有收他最后一场个人演唱会的 BD， 然后每次看都觉得很难过。嗯，谢谢默默的玫瑰。44分了，一家是否会出现？感觉不会出现了。嗯，感觉不会出现了。该考一下视力了。乐器球开盘了，怎么看成默默送了一个鸡腿？谢谢新苹果的枫叶。五阿哥你好，鸡腿。不过后来小明换脸，换什么？哦，小明换弄奖，弄奖真的帅。嗯，弄奖真的蛮厉害的。嗯，而且他唱歌很好听，哎，很有爆发力。嗯，不过我也是蛮喜欢小明的，嗯，的另讲的，嗯，乐气球，问号，一家可能礼拜六没有去，今天不敢进来，干嘛啊？干嘛这样子？我又不会把它炸掉，哎，没礼貌，好啦，谢谢，爱子的小雪球，其实一家都在潜水，有吗？哪里？没有看到一家啊。哎，爱子怎么一直丢我小雪球？说人话，说话。弄奖在第四 DJ 唱什么拉神强？哦，对，那个企划很厉害耶。嗯，那个企划超厉害的。谢谢鸡腿的 love。好了，讲个认真的，今天阿梅生日。耶、yeah! ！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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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阿美生日快乐！谢谢鸡腿的 love， 谢谢青苹果的枫叶。最近很喜欢娜娜谁的毕业单曲，嗯，每天都爱听那一首。阿美生日快乐！哇，生日快乐！我看手滑哥签唱会新的签名签好多爱心，因为我签名签太快了，然后我就想说怎么办，签名太快了，我想说要加一点时间，不要让大家太快离开我，所以我就开始滑爱心，对。谢谢大家帮我的乃木神推祝福，生日快乐！它料还剩好多，可是我吸不到哎。我的怎么都没有爱心，我有一次送去找阿 K 签名，结果签超快。对啊，怎么办？真是的，我的也没有下次互相签。阿 K 签名是签中文、英文还是日文还是都有？我应该是签，我就是签阿 K， 嗯，就签阿 K， 因为后面有你朋友，
谢谢 Aki Love 的心心相印。还是要用汤匙吃啊？用汤匙吗？还是吸得到吗？谢阿 K， 嗯 ，Kevin 你好，泽哥欢迎回来。哦，手机剩18%，究竟我开不开得了到结束呢？好担心哦，18%，好危险哦。星期三会很冷，注意保暖。好哦，谢谢科技啦，称职哎，直视。谢谢小爱的玫瑰，应该可以到结束，真的吗？饮料看起来好大杯，还好啦，这样而已啊，很大杯吗？以后请阿 K 在我头上画爱心，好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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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召唤猫咪那条，手机电池带还好，对，好可怕哦。手机撑住，好想要把空盘带去签好的歌词本。A B Fly 甲哦，为什么你的名字变得那么长？为什么？合起来，波乐很难过，因为你抢了他的 rating。哦哦不不，来了。一家安安安，一家安安，那句太可爱了，都看看是谁来了，猫咪那条，恭迎一家，我觉得期待2月9号可以看到杰明本人，你会来吗？阿 K 可以在我的歌词本画兔子吗？兔子吗？可是比较代表我的是炸虾呢。安安一家烤肉完了，猫咪那条，猫咪那条。什么意思？猫咪那条我没有 get 到你，什么意思？什么意思？猫咪那条，什么意思？嗯？什么？嗯？最爱阿 K 的炸虾，君主的那乐眼牛排，栗子的瓦鲁 AB， 韩韩的 AB Fry， 那如何都？上礼拜的梗。哦，充线哦，充电线，召唤猫咪的那条充电，原来是猫咪那条。兔子跟炸虾不是好朋友吗？谁说的？烤肉是怎么回事？好吧，我是小兔子，胃不够，点点点。猫咪妈咪是猫咪那条。本团有两只兔子，上次还凶妈妈。什么？就有这么爱什么？帰り道は遠回りしたくなる，那就来听一下。没事，别偷看自己啦，我还是会想看啊。来听一下，哎，我有吗？哎，我有吗？有吗？这个吧，有吗？哎、欸，他是什么？什么什么？4月19台压发行的，4月19不就是我的生日吗？这首歌是4月19台压发行的，我的天哪，太酷了吧！你要不要教我握栗子不飘惹？哇，什么？谢谢青苹果的蓝色圆棒，我有一张，一定是，而且还是我最喜欢的娜娜塞，哇！南无版的歌，生日歌。刚刚他念什么我听不懂。什么？谢期待，对，猫咪那条生日快乐，谢谢大家的迎接。好想听阿 K 深藏，突然问号。肉肉你好，什么可以当庆生的歌？我很喜欢他歌词里面有一句，就是
就是虽然过去可能很，就是这一句，对，就是刚刚啊，好像不是刚刚那一句，就是虽然过去很耀眼，但是未来说不定会变得更耀眼啊，对吧？不是耀眼啊，就是那类的，那类的，我很喜欢那一句。要不是我提阿美，君主不会提到乃木坂。好哦，每次看 MV 都想哭包，这首真的很棒哎，很喜欢。红叶你好，我们全部人加起来包一部。阿奇安 ，Hello， 叶燕郎你好。BA 歌都好喜欢，真的。鱼。第三段副歌那句吗？对，这一句，嗯。嘉阳你好，晚安。那场演唱会刚好听到 mini concert 撞到，虽然那天没有你就是了，对，没有我。与阿 K 的巧遇是我的幸运日，所以那就是你吗？就是你吗？就是你吗？阿 K 好，我来签到了。Hello， 嘉阳你好，你去乃木坂吗？虽然我还是爱空飞，不过这首也很棒。嗯，飞鸟队，那就是我哟。哦。我来忏悔，没有去正式申场。你一次遇三个超欧的，应该是。不过我连票都还没有买。今天是阿美生日，对啊。君主听过空飞吗？好像有又好像没有，刚刚还说过不是吗？尼哥你好，等 mini concert 过完就过年了。对啊，可能又要刷一波生日快乐了。谢谢新鲜柠檬的蓝色圆棒，我刚去别的给别的成员看我的女装了，如何？ mini concert 票已经截止了吧。嗯，加油，快吸完了，吸完了。阿美生日可以来一首他站 C 的空杯。我看得出来你们的警戒心，索性直接喊出了你们的名字。目前我还维持 mini 空全餐荷包 QQ。其实没有警戒心啦，只是因为我本身是一个很容易碰到怪人的人，所以我比较警觉，就是日常的时候会比较警觉。但我觉得你人很好，真的，谢谢你。Lingo 你好，厌世小明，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中二的东西？这是什么？青红剑哦，好酷啊！我的生日在初一，不好意思，都在签唱会遇到一堆怪人。你们不是怪人啦，你们是正常人好不好？你们是正常人好不好？什么？谢谢阿 K， 不会。那我们要好好保护阿 K。 哇，谢谢你，谢谢你。君主小心，意义也挺合理的。玉超你好，后面有朋友群怪人，什么？同要念同哦，我看成红哎，不是红哦，哎，真的，我以为是红色的红哎，原来不是红色的红，完全看错字了。怪人是会互相吸引的，不是这样子吧？不是啦，我是怪人，躲在明太子帝国的深处忍者村。阿 K 晚安，玉超晚安。抱歉，我也是怪人，没事的，你不是。我的生日有初季陪我过，别这样。
钢是吗？是钢吗？不是吧？它不是铜吗？不是铜锣烧的铜吗？不是吗？结冰是女生出门在外也要小心，不是啦，是女生是男生都要小心啦，真的真的，我也是怪人，你们也要小心哦，不要被抓走。看来只好去台中跟阿 K 过生日了。我说那个研究所，为什么又是魔界王子？怎么过那么快，又轮到魔界王子了？不对不对不对，换歌。要换什么歌？要换什么歌好啊？换什么歌？这个好了。什么？看来只好去台中跟阿奇过生日了。我说那个研究所不，冠宏读书。我的生日那天没有偶像，去起来。阿奇明天什么要先睡了，好累，好哟，你快点睡。上课加油，米优，谢谢一家的乐。每次智理这样教的，我也念同，真的吗？希望台中场可以顺利签到名，可以的。那把好像是什么赵云从曹操的一个大将手中抢来的剑，真的好酷哦！不要被警察抓走，真的，不要抹黑我们板桥第一志愿好吗？别推，别推给学校。阿 K 观念很正确，男生女生真的都要小心。那就点空飞吧，同刀 OK。希望您会来高雄场，一定不是阿 K 的错。对，不是我的错。郑佩生你好，完了啦，我只剩10%了，来不及了吧？来不及了吧？我下礼拜来点什么高雄高铁早鸟票？是学姐的错。其实我在板桥第一志愿考过试，你考什么日检之类的吗？和什么核心睡个觉起床就到了。核心是客运吗？这锅我背，很累，我也在那边考过，真的、哦。到底为什么考什么？电脑吗？如果你一直维持一次直播，那我生日那天你也刚好有直播。要充电了吗？念吧。2300啊，先生今天辛苦了。我在成大考过 N3， 在那考过加一。你考什么 R？ 不是这条，是猫咪的那条。是猫咪的，猫咪，猫咪。你考过什么 R？ 我之前做什么4点多的，然后下午直接表演。猫咪。猫咪那条是猫咪，什么猫咪在那个啦包包里面吧，那个丑笔头的袋子里面。派阿 K 没有派，猫咪那条强势回归，猫咪那条不是的，猫咪那条。所以我跟阿 K 在彼此学校考过试耶，这缘分真的很厉害。不是啊，猫咪那条。丑笔头袋子，熊姐姐猫咪的丑笔头，里面没有，怎么可能？啊，在这边，对不起，我放在电脑桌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完全没发现，我失去色彩，我失去灯的光芒了 ，No， 我回来了。微笑微笑微笑，谢谢一家的偷偷喜欢你。一来乱的，对不起。耶，冲到了，冲到了，太好了，冲到了，根本不在里面。猫咪那条，君主剩54张，然后填的快，呜，54张，好快，桌上，对不起，姐姐 QQ。还派人家对不起，我不知道嘛，我以为在丑笔头袋子里面啊。
谢谢一家的掌声鼓励跟玫瑰谢哲光的演讲中。什么？我的 CD 还在唱片行，不能填 QAQ。太好了，根本不在抽笔头袋子里面的猫咪的条。真的啦，猫咪很可爱。猫咪很可爱，你们要看吗？猫咪，哇！差点给你们看到我的油画了。阿 K 再看一部，我的 CD 还在我眼中。你看猫咪，你看猫咪，太白了吧？怎么办？怎么样？猫咪好可爱哦，好像牙齿哦，但它不是牙齿，它是猫咪哦。你看猫咪，猫咪的中间有一条，然后可以把线弄在里面，好可爱哦。幸好不是看到你的油锅，只好下玻璃马填了，早知道就不要接到名了，问号。好可爱的牙齿猫咪，那不是角落生物那只吗？对，你怎么知道？对啊，它就是角落生物，我觉得超可爱的，然后我就买了。嗯，好可爱，对吧？刚刚全班真的有够像智齿，对，真的超像智齿。我不想拔智齿，可是我好像长不出来。嗯，很适合阿 K， 对不？很像二九的火腿，好像二九的火腿是怎样？凯沃你好，猫咪的条好可爱，对吧？对吧？嗯，丑比头那袋，猫咪那条，保护用的牛蛋油，对对对对，就是那个。猫咪那条，谁把名字改成猫？猫咪那条，好好笑。什么？我智齿全拔掉了，真的假的？你好厉害哦，不会痛吗？很可爱的猫咪，对吧？二九有一只玩偶叫做火腿啊，是哦，我当然知道，我跟开仔有去高雄角落展，你忘了？哦，对耶。没发言，蛀牙就不拔，死不拔的人。我现在目前也是还没有，可是我很怕，有一天他痛起来会不会痛死这样子？对，好可怕哦。我智齿前一颗牙齿蛀牙，直接拔前什么前面那一颗让智齿长出来。哦，太好了，十号前填满我就不用填了。不是这样子吧？你要填啊，酷吉啦，你怎么可以不来？你怎么可以不来呢？学姐别躲了，没拔智齿挥手。嗯，丑笔头，你的猫咪那条干嘛？你们是 CP 吗？我都没有拔，会痛很久，真的、哦。可是长不出来，还是必须要拔的感觉。脸会很肿，还没拔过智齿牙龈。我有一颗水平，一定要拔，其他嫌以后长出来麻烦全拔，好可怕哦，闹事。可以等加布啊，同一人，你是一人分饰两角吗？你这可怕的人，你这可怕的丑笔头，丑笔头，拔了就不会是贡丸的错，不是啊，拔了之后就会肿成贡丸吧，是这样吧？猫咪那条这样可以少打很多字，不是我不去，我什么？不是我不去，是被填满，可是。不行啊，那你也赶快填啊，你赶快填啊。我也没拔，可是医生说什么牙肉遮到牙齿，叫我电烧，拔牙齿还拔痛，好可怕哦！电烧，电烧听起来很可怕哎，电烧会拔得很快就消肿了。好的，时间不早，先跟您说一声，我是高叶三妈，好哟，晚安，宇智波阳，晚安。千万不要告诉我这消息，这样我可以省一笔钱。哎，不要这样子嘛，估计的，怎么可以这样子？电烧怎么听起来很像烤肉？哎，好可怕、哦！原来北极冠红觊觎着电烧，电烧看别人被电烧。阿 K 喜欢屁桃，我以前喜欢屁桃，曾经喜欢过，我觉得好可爱。报告已经填了一点阿 K 的，谢谢桃花哥。现在还没有钱买，好哦，有烧焦的味道。谢谢桃花哥手下留情，电烧的，的确，我去烧掉一边，然后另一边就不去弄，好可怕哦，听起来很可怕。谢谢桃花哥手下留情，电烧的确会有烤肉味，好可怕哦。
什么剩54张，我明天要赶快去公司附近的唱片行扫货了。放心，我们会加油让君主加布的。谢谢志伟。什么？什么鲫鱼的电烧我才不要，好可怕啊，超可怕！我第二批也可以省下来了，头哎，这样对吗？我喜欢冷冻疗法，好可怕哦。屁桃是丑到可爱吧？我觉得蛮可爱的啊，蛮喜欢他的。他就是长得这样，这样吧，对，他就这样子的感觉。嗯，剩47了，哦，47，为什么你们都看得到啊？为什么？为什么你们看得到啊？他有显示吗？加油，再去买54张吧。啊，对了，忘记跟君主说什么，顶多填加布场。大家都在等一样的事情，要填的时候可以进去看吗？啊，是哦，100以内会显示哦。你这样形容，还以为长得像你，没有长得像我啦，只是，对，嗯，有序号就可以看哦，是哦，输入就序号就可以看哦。我也在等，有像输入序号可以看目前的哦，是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哦，好酷哦。啊，我要念排行耶，念念念哦，哎，哦，按到了，第五名是阿基乐，谢谢你。第四名是一家，谢谢一家。第三名是庆，谢谢你。第二名是彼岸，谢谢彼岸。第一名是牛排，啵啵啵啵，谢谢你。亮起什么蜂王魔术字？之前我不是有说鲁邦三世新电影吗？台湾1月10号上映。哦，谢谢阿 K 博慧，谢谢。诗雅品韩语星都2部满部了，呜、哦。彼岸挖到石油了，第一名是牛排。谢谢青苹果的蓝色圆棒，猫咪的条，感谢阿 K， 目前头有点痛，心情是再来好好聊天，好，有赶快去睡觉，晚安，快去睡觉呜，快去睡觉吧。好像有点卡，咔咔咔，好像有点卡、欸，怎么会这样？好可怕哦！晚安，我还没有吃饭，你赶快去吃。该看书了，我要去查公司附近的唱片行。好，君主晚安，早点休息。君妈晚安，您辛苦了。君姐晚安，发大财。为什么要发大财？为什么？为什么发大财？好啦，晚安。对了，明天会上新的影片哦，大家要期待一下哦。明天会上新的影片哦，个人的影片哦，要期待一下哦。哦哦，晚安，拜拜，拜拜，看了要留言哦，记得留言哦，分享哦，要分享哦，留言哦，要分享哦，留言哦，知道吗？好哟，拜拜。